赖清德关于访美，好，关于这个规格超过蔡英文，然后甚至有这个所谓800块钱走路工，好，然后甚至还提到这个内湖社宅，好，这样兜凑凑，总共凑了这个36秒的这个音档的部分。不过我相信各位这个媒体朋友常常的这个跟在柯文哲主席身边，然后来采访他，所以呢，听到这个似是而非的音档的时候，应该也就是我相信各位这个心里还蛮有感的哈。虽然乍听有几分神似，不过这个很明显就不是柯文哲主席的声音。那我们再看一下昨天这个黑函上面他大概除了这个录音的资讯呢，他还提供了一些文字的内容。它上面提到说，您好，现在转寄的这个是8月第1周民众党内部会议中柯文哲主席的部分录音给您。那内容呢是对赖清德副总统访美的批评，那提到了故意延期，包含了这个 BTA 的签订、公款的聘用支持者演员等等，并称后续将对媒体提供相关的证据，希望能够对此事进行调查。谢谢您的回应，辛苦。那我想在这样的一个就是略有神似的一个录音档，搭配这样子指名道姓柯文哲，这样子的一个文字的回应，确实它是有让这个部分民众遐想的一个空间啦。不过我们还是在这边郑重的澄清，就像我刚刚说到的，这个明显就不是柯文哲主席的声音，我相信媒体朋友们也都非常的清楚。那这些内容也都不是过去的民众党内部会议里面出现的对谈内容，所以我发现说这个其实算是一个恶质的抹黑的行为，所以我们接下来针对这样的一个活动的话，我们也会采取相关的这个法应措施了。那主要对我们来说比较困扰的是，现在我们不确定到底是谁来把这样的一个讯息来做散布，那也不确定说到底是谁来做变造音档不论他是用这个人工的方式，或者说用 AI 的方式来变造我们都不清楚。所以对于我们来说，我们希望这次的选战还是能够回归到比较干净、比较公正透明的选战。我相信这个是民意所趋，多数的人民已经很厌倦了所谓抹泥巴战，所谓泼脏水这样的一个恶质的选战。所以对于我们来说，最重要的是知道是谁散布，以及这个是谁来做变造的。因为呢，其实我们上面虽然有框出来这个寄件的来源啦，不过据传不同的媒体其实有收到来源，好像也不尽相同，但看起来都是所谓这个不明的来源。OK， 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我们还是会持续的把它追查到底。好，我想这个法律的部分它毕竟还是要经过这个一定的程序。那包含了我们目前比较确定的是，这个刑事告发的部分应该还是会把它走下去的。只不过说到底这样的一个相关的案件，它到底是牵涉到所谓的妨碍名誉，还是说这个选罢法里面意图使人不当选这个部分，我们后续还要再跟这个律师来做研议。那包含了说你这个告发人到底是柯文哲主席本人，还是说以其他人来代为告发，这个部分也要做后续的进一步的研议。